啊，这是一个英国的记者，一个女记者，她40几岁了，然后觉得自己怎么越来越老，眼泡越来越大，皱纹越来越多，她很不开心，所以想让自己变年轻，她就实验了30天，只喝水，喝好水，喝够水，喝够好水，喝品质好的水。结果呢，哪一个是 before， 哪一个是 after？ 啊，这边啊，大家看到，原来是这样，看起来就很像40几岁哦。对，外国人比较操劳了哈。然后呢，忽然就变年轻，有没有差很多？有，差很多。它是一个完全的实验哈，就是每天要拍照留下来，所以很确实的。所以如果我们不喝饮料，喝水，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是非常重要的，尤其要喝对水哈。美国有一个医生啊，他专门用药，那个巴特曼博士，他专门用水当作药治病。水可以治病，他治了什么病呢？包括高血压，很多人有嘛；糖尿病，很多人有嘛；心脏病，大家很怕嘛；中风、失眠、忧郁症哦，人家说这个时代忧郁症很多，还有骨质疏松啊。我们过了40岁以上的女生都很怕骨质疏松。大家一定很好奇，为什么水可以治病？相信吗？他治好了3000个人，而且写了书啊，得到世界各国的肯定。他说的原理很简单，一共如果不喝水的人，我们常常对渴很不敏感，所以呢，你常常渴了，你不知道，缺水1%，你就开始觉得精神不好，可是你不知道是因为缺水。缺水2%，你的精力会下降20%。当你缺水开始有点严重的时候，你的身体很聪明，它就把水集中在保护谁？脑袋，因为脑袋很重要啊。还有保护谁？心脏、中枢、内脏。所以它让其他比较不重要的地方去缺水。缺水久了以后呢，你就生病了。所以它用水就治好了3000个人。所以大家要不要常喝水？要不要喝好水？因为喝对坏水更糟糕，对不对？台湾的水怎样？政府很努力，但是呢，我们的环境品质很恶化，因为人太密集了，所以我们的集水区常常也有很多人在活动。水资源做的这个保护做的不好，就会怎样？污染以后，政府要加什么？自来水公司要加什么？加氯去消毒。然后呢，最近还有什么铅水管，有没有？然后水管里面含铅，还有有爆发过什么？哇，那个水池里面居然有人死在里面，喝湿水喝好多天都不知道，有吗？新闻都看过，所以是不是很可怕？你家的水管或者你家的大楼的那个什么什么叫做什么水塔，自己也没有去看过，不然别人洗到底干不干净？社区，所以万马就踢啊！所以我很多年前，当我开始用饮食改善健康，我发现我的健康怎么还没有很大的改善，我就开始注意饮水。我做了很多的研究，问了很多的专家。大家想知道吗？好水，什么叫好水？想知道吗？想知道请举手，我才要讲大家都很想知道。好，那我告诉你，我归纳了我的研究和访问，水的黄金3要素。第一个一定是要纯净嘛，干净嘛，不要有氯嘛。大家知道氯煮过了以后也会有3乳甲烷啊。他们说打开盖子，那就会挥发到空气里面，我们会得肺癌啊。那你把它盖起来，它在水里面，我们喝下去也是会得癌啊。所以有氯是不好的，要纯净。那可不可以有重金属？不可以啊，铅太多会怎样？失智啊，小孩子智能不足啊。那所以不要有这些，不要有重金属，不要有杂质不要有细菌，不要有什么污染。那还有一个，其次是什么？叫小水分子。小水分子，还有一个叫有益矿物质。我看大家听起来不飒飒。我刚开始研究的时候也是不飒飒。这是我跟诺贝尔奖得主学来的知识
为什么这样说呢？来，西瓜，我又需要你了哈。哎，这两位呢是2003年诺贝尔奖化学奖的得主，其中一位呢发现了我们的细胞膜上有一个水通道，就是说水怎么会进入我们的细胞，解我们细胞的渴，让我们碰回，让我们身体很健康，让我们新陈代谢很正常，是因为有一个水分子通道，它可以进去。但是这个水分子通道很窄很小，所以越小分子的水团越容易进去。好，越小分子水团越容易进去。阿摩就是不能解你细胞的渴。哈，所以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叫有益矿物质。哈，就是这位呢，他们同一年得那个诺贝尔奖，他呢就发现，在我们的细胞膜上还有一个离子通道。离子是什么呢？就是矿物质离子。我们身体有没有需要铁？有没有需要钙？有没有需要镁？我有一集做那个介绍美食，很多人才知道，包括我自己才知道，原来我们是缺少镁哈，金镁那个镁哈。我们会抽筋以为缺钙，其实是缺镁。当然有很多的疾病，其实金钱症候群都跟缺镁有关哈。那他就说，当我们身体需要这些离子、矿物质离子、微量元素离子的时候呢，如果你的水里面含有这些有益的矿物质，它就会经过我们的离子通道，很快的吸收，不一定要靠食物。尤其食物现在种在田地里面，土地里的矿物质元素越来越少了，所以我们常常矿物质不足。大家都知道维生素很重要，大家都知道什么糖类啊、就是糖类就是碳水化合物、脂肪、蛋白质比例很重要，吃对很重要。可是大家不知道，如果缺少有益矿物质，你的维生素根本没有办法运作，你的新陈代谢都不能进行。像那个锌啊，也是微量元素，对我们合成很多的酵素很有关系，让我们有活力很有关系。让男女生的生殖都要靠锌，尤其男生合成精子要靠锌。所以呢，如果我们从食物里面获得不够，我们是不是喝好水，含有益矿物质的好水，就可以更快的补充？所以在那个陈俊旭博士上我的节目，陈俊旭大家认识吗？自然医学的博士哈，他上我的节目，他就说，在美国有研究过，常常喝那种蒸馏水。或者逆渗透水，就是非常非常干净，没有任何矿物质的水，过不久就会发现它矿物质缺乏，所以要有益矿物质。所以呢，后来科学家就把含有益矿物质的水称为活水，称为活水，因为它的那个渗透新陈代谢都会比较快。所以呢，我在市面上找了非常非常多的水机，希望能满足我的黄金3要素的要求。到最后呢，谢谢。后来呢，就是找到比较相近的，但是呢不完全符合我的理想，所以我就去问那个制造商说，那你的这个很棒，你有一个专利，有一个滤芯可以发出远红外线，把水分子打得非常小，我也送过去。你看我买了机器，还为了验证它是不是纯净，去送去检验很纯净，还去检验，他说它小分子水，我就去检验它是不是真的小分子水，真的只有3奈米小分子水，但是矿物质不足，所以我就跑去找他说，你的矿物质不足，我非常需要矿物质，你怎么把它拿掉了？他说，因为现在的人都很喜欢软水，不喜欢硬水，含钙镁矿物质多一点的水就叫比较硬硬水。他就说大家都喜欢软水，所以我们都把这些拿掉。我说不对呀，我们需要钙镁，不需要钠。你把钙镁拿掉，换钠进来，钠是什么？盐嘛。那钠进来，让我们身体增加更多的盐分。刚丢，我说安尼唔丢啦，你要改啦他说。北赛啦，他说人家那个软水的口感比较好啦所以呢一定要做成这样。我说那我想要不要这样的，不要软水，你可不可以帮我做一台就是可以维持原来的矿物质的我很喜欢你的小分子水，但是我还是想要矿物质。他说
我怎么可以为你一个人改造？那北河啊，北河。那我说，那你做来卖啊，做来卖，很多人一定会想买啊。他说没啦，我不可能的，他说不可能的事情。他认为像我这样有知识，就是了解的人不多了。我刚刚无吹无暖。后来他最后就说：“阿伯利，你要不要帮我推广？”我说：“可以啊，你如果要做好的东西，我认为好的东西，我自己有用的东西，我一定帮你推广。”大家不曾看过我做过广告，对不对？很多人找我来做广告，但是我从来不做广告，因为如果我自己没有用很久，没有用什么10年、20年，我都不做广告，因为我没有办法保证。我觉得我的名誉比较更重要所以我都没有做过广告。但是呢，他跟我说你要不要帮我推广？我说好啊，如果你愿意做这样子的好水出来而且我喝了检验过是好的，我当然愿意帮你。所以呢，现在就有一个专门为我量身打造的水机，就在上面，有看到吗？有看到吗？好，那今天呢，我们就倒了一杯好水，大家都饮料再给大家多倒一点好水多喝那我顺便示范一下好水要怎么喝因为大家是等脆哒哒在啉，对不对？等口渴再喝，不对，等口渴再喝，你的细胞已经缺水很久了。所以我觉得我真的是有神助，有上天的天堂我先生得了那么严重的癌症我们慢慢的找到方法来保治。当然医生很棒，医生把它割掉，但是我们也慢慢找到方法。促进身体的健康，不要常常去麻烦医生，只要追踪就好。24年都没有复发，我也从药罐子变成长效电池。我现在还把这个方法用来照顾癌症关怀基金会的我们的癌友，还有呢，我们也到小朋友，也到小学去跟小朋友分享健康饮食。我就是希望鼓励大家自己做起，让自己更健康。那喝水的健康也非常重要。我在40岁的时候就碰到庄淑琪博士，一个老中医，他那个时候就跟我讲，那时候我听不懂，他跟我讲说你走路的时候大腿要用力。我一直学不会，我现在学会了。可是我想说我要40岁就学会，我现在更健康所以我希望大家更早开始越好因为很多的健康是别人没有办法做到，别人没有办法帮你做到所以你走路大腿要用力，你心肝无法抖嘛这样子的话呢，你的腿不会衰老，你就会健康很久，血液循环会很好，减少心血管疾病。然后他教我喝水怎么喝，他说不要一下咕噜咕噜咕噜喝，你要咕噜咕噜咕噜喝500cc、1000cc 穿肾而过，增加你肾脏的负担，对你的身体呢有没有用？没有用，完全细胞吸收不了。所以他说拿水在手上，时不时就像我这样，慢慢的喝一口，不断的慢慢喝一口，慢慢喝一口，至少我们1个小时之内喝完1杯水一天要喝多少水呢？大家至少1500cc 以上。那更标准的方法是怎样？你身高多少自己知道，你体重多少自己知道譬如说我身高163，我体重53这样透露我的身高体重还好不是3围这样213对不对加一个02130，2130cc 或者是2.1公升，就是我每天该喝的水。那怎样然后呢美国大学有做过研究，如果你想减肥，饭前半小时不要吃饭再喝，饭前半小时喝1杯水喝1杯水，慢慢的喝下去，然后就会比较瘦。他们找来2组人做了很多年的研究，他们都在减肥，就是吃一样的饮食，但是一组人呢饭前半小时喝水，另外一组人呢饭前半小时没有喝水，结果经过一段时间，公斤数差到2-3公斤，吃一样的东西所以喝水
有益健康，促进你的新陈代谢。还有我刚刚讲说，换肤换血不如换什么好水啊！来，那大家都有水。